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小镇杰西卡这个频道。我不知道有多少朋友跟我一样，日常呢会经常刷 Instagram 看看其他博主的穿搭，增加一些灵感。有的时候就会发现，他们好像穿的衣服我们都有，都是一些基本款，为什么他们可以穿出来就这么的时髦好看呢？所以最近呢，我也去做了一番研究发现很多博主都会采用4个穿搭技巧，1秒就可以 elevate 他们的全身造型。而且这些穿搭技巧呢，也不是特别复杂，很容易操作。我自己呢已经活学活用过了。那今天就给大家带来一期长影片，分享我总结的这4个穿搭技巧吧。老规矩所有能够买到的单品链接呢，我都会放到 YouTube 的信息栏里面，大家只要点击more更多就可以进去拿链接了。我是小镇杰西卡，记得订阅这个频道，也请大家多多点赞和留言。另外我也开通了 Facebook 的私密购物群在里面呢，我会第一时间分享我的同款，防止断货，同时还会有最新最好的折扣以及一些相关的穿搭的技巧。我会把链接呢放到 YouTube 的信息栏里面等你来玩。好了，那我们就开始了。我们的衣橱里面呢，一般都会有一条短一截的裤子吧，露出脚踝，显瘦又精神。但是呢，天气越来越冷了，尤其是这样的深色短一截裤子和深色的鞋子，中间呢露出来这一段白花花的小腿呢，会有一点点粗细，而且呢感觉有点冷。这时候呢，就有一个很好的方法，就是在下面呢加一双黑色的丝袜，这样呢就可以在深色的裤子和深色的鞋子之间起到一个很好的过渡作用，不会有一截白花花的小腿露出来而且呢这样的顺色同色系呢会显得腿长，另外呢也相当的保暖适用。尤其上半身呢，如果你叠穿很多层，比如说衬衣、风衣，再叠穿一个针织衫，下面呢加上这双黑色丝袜之后呢，就不会显得头重脚轻，头和脚部分呢都是比较平衡的了。注意黑丝呢一定要买比较薄的、很透的那一种如果比较厚的话呢，就穿不出这种效果。而且呢，一定要长度足够不然坐下来的你的这个裤子本来就短一截，这样会上去一点，就会露出一截白花花的腿就会特别的丑。而且呢，这样子的丝袜呢，只能买黑色或者是深灰色也是 OK 的，千万不要去买那种肉色就会显得有点土。这一招呢我也学会了。之前呢我穿衬衫、黑西装和黑裤子的时候呢，就穿了一双黑丝搭配我的尖头鞋，哇，这一身看上去真是又有气场又很飒我现在看来都觉得这一套穿搭很经典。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如果没有这双丝袜的话，这一身是不是就会大打折扣呢？我自己经常买的黑丝品牌呢，是一个来自意大利的叫做 Tazadonia 的品牌，之前分享过很多次，他家的袜子真的非常的好穿。这一双呢是巴底，很薄，但是呢又不容易拉丝，而且长度呢是到膝盖下方一点点，长度也是足够的。最主要的就是价格也很便宜，好像5、6美金就可以买一双了吧，真的是轻轻松松买一打都不心疼强烈推荐。天气呢慢慢冷了，很多朋友呢第一个会想到的就是戴那种厚的大围巾，对不对？但其实如果你反其道而行之，试试看我们春夏季节经常戴的那种轻薄的小丝巾，说不定会有惊喜而且有的时候呢，如果你搭配得当的话，轻薄小丝巾戴出来呢，要比这种厚的大围巾更加的出彩，尤其和那种厚重的毛衣或者是外套等等搭配起来，就会有一种灵动有趣的感觉。比如说各种圆领毛衣如果你不想内搭那种高领的打底衫的时候，就可以在脖子这一圈呢围上一根小丝巾。注意你围的时候就是把领口一圈呢全部都围起来，这样呢一方面也很防风保暖，冷风不容易吹进去，而且呢在脖子上面有一圈亮色提亮之后呢，就很容易把别人的视线集中在你的脖子这里，你的人的重心就会无形中提升好几公分，会看上去呢人显得很高。如果觉得这样绕在脖子上会显得脖子很粗的话呢，那就试试看简单打一个结吧。这种方法呢，对于像我这种手残的人来讲也是很容易操作的，也可以同样起到提升重心、化腐朽为神奇的效果。刚
高领毛衣里面呢，也可以带一条小丝巾哦，比如说可以把高领前面呢稍微翻折下来一点哦，然后呢把小丝巾绕好，这样呢脖子一点缝都透不进去啊，相当保暖实用。同时呢，也给一件纯色毛衣增加不少的亮点。毛衣和外套叠穿的时候，更可以搭配一条小丝巾哦。我发现这种条纹图案的小丝巾呢，特别的实用，因为它有一定的动感，但是又不会太过的杂乱，尤其是和通勤的时候戴上它，会显得很知性优雅。任何中性风的外套呢，也可以用一条柔美的小丝巾来中和一下。比如说之前刚刚分享过呢，今年大热的 Bond Jacket 谷仓夹克，就是比较有中性风格、比较粗犷的一件夹克。这个时候脖子上呢系一条柔美的丝巾，可以带来适度的女人味，也给这一身偏中性化的穿搭呢增加了不少女性的优雅和柔美，打造刚柔并济的效果。皮夹克呢也是同样的原理哦，选一条质地比较飘逸的小丝巾，就可以和皮夹克硬朗的质地呢形成对比，带来视觉效果上那种有趣的碰撞啊。你看哦，这一条小丝巾呢，它虽然是蓝色和白色的，配色比较简单，但是图案呢相对会比较丰富一点，也给一件纯色深色的皮夹克呢增加了很多的看点，不会显得过于的沉闷。穿一身黑的时候呢，觉得太老气了怎么办？很简单的方法呢，就是选一条彩色的小丝巾哦，可以一秒呢让自己显得更加的精神。喜欢比较低调的朋友呢，其实也可以选纯色的丝巾啊，哪怕和这样的毛衣是顺色也没问题，因为丝巾的飘逸质地呢和毛衣比较厚重的质感呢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即使是同样的颜色，也可以通过质地的不同营造微妙的反差感，是一种非常高阶的穿搭方法。这一招呢我也学会了，比如说我之前呢就穿过一件圆领的 Lily Silk 的羊绒衫，我冬天这样单穿有点冷，脖子上呢系一条同色系的花花小丝巾哦，就可以起到画龙点睛的效果，而且呢一身纯色穿搭呢看上去也不会觉得无聊。再包括我之前呢在做优衣库谷仓夹克开箱的时候呢，也是因为看了其他博主的穿搭，增加了灵感，在脖子上面呢系了一条小丝巾啊，所以当时呢也受到很多朋友的好评。不过我这条丝巾呢是在 Vintage 店里面淘来的，现在已经找不到了，但是没关系啊，我最近刚刚下单了一条 Totem 的条纹小丝巾，这个呢应该是他们比较有名的大爆款了，黑白条纹的比较好搭配衣服，而且浅色为主，很容易提亮自己的脸部肌肤，可以显白好几个色号。那这个呢我已经下单了，希望呢到时候收到之后让我满意啊。我也会把链接呢放到 YouTube 的信息栏里面，大家可以去拿。我收到之后呢也会给大家做开箱影片的。好啦，都看到这里了，如果还没有关注小镇杰西卡的朋友呢，记得动动手指打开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我随时的更新了。我也开通了 Facebook 的私密购物群，在那里呢我会第一时间分享我的同款，比如 Totem 那条小丝巾我已经分享过了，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 Anyway 啦，那大家可以第一时间买到，防止断货，同时呢还会有些最新最好的折扣，以及一些相关的穿搭技巧的分享。我会把链接放到 YouTube 的信息栏里面，欢迎大家来玩。叠穿的重要性，我相信我不用再说了吧，大家耳朵都要起老茧了，对不对？不过呢，我自己大部分都是白色和黑色的高领打底衫，看多了呢，还是有一点沉闷啊，而且呢，冬天就要过去了，好像总觉得缺了一点什么，对不对？那这个时候呢，不妨试试看啊，把叠穿的最里面一层换成彩色的，会有非常有趣奇妙的化学效果。比如说在秀场穿搭里面一身基本款的卡其色穿搭，内里呢出人意料加了一件灰蓝色的高领衫，哇，就领口这露出来的一圈让整个人都变得与众不同了。哇，这组配色太好看了，我得记下来，以后模仿一下。Sandy Lian 2025年 Resort 大秀的时候呢，给模特也是做了3层的叠穿。不过内搭呢是一件粉色的衬衫，听说粉色是2025年的流行色而且呢这一件粉色内搭的加入呢，就会产生一种春天已经来了的感觉看上去让人心情非常的好。这个穿搭呢也令人眼前一亮。驼色西装白色针织衫里面，
可以试试看一件宝蓝色的衬衫，完全想不到会这样的搭配吧。这组配色呢复古别致，但是呢又一点不老气哦，非常的吸睛，大家也可以把它记下来，一模一样拷贝一下。今年秋冬呢很流行棕色，我自己也有不少这样的棕色针织衫，但是看到有其他的小姐姐她在内搭呢换成了一件绿色的小衬衫，哇，立刻就给人一种生机勃勃的感觉。哇，冬天已经快要过去了，春天还会远吗？棕色呢和蓝色也是一组蛮好的 CP 哦，今年也蛮流行2件针织衫叠穿，你看这种穿法就不错，内搭的一点点这种湖蓝色的边边露出来，这件棕色的针织衫呢看上去就一点都不会老气和沉闷了。今年流行的红色也不要错过啊，比如说呢在一件深蓝色针织衫里面叠穿了一个白色衬衫，再加一件红色的高领打底衫，完全想不到可以这样叠穿吧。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的效果，外面再加一件大衣，4层叠穿肯定保暖，但是脖子上的这抹红色太吸睛了，而且也很有新年的感觉。那当然了，有的朋友可能会说这个有什么稀奇的啦，只能说每个人是不一样的啦，因为对我这种衣橱里面大部分都是黑白灰单品的人来讲呢，最里面一层是彩色的这个思路呢，我以前也没有想到过，也没有敢尝试哦。那这一次看到之后呢，我也跃跃欲试啊。毕竟哦，冬天的衣服还是蛮贵的，谁会没事就花大几百刀去买彩色的大衣或者彩色的毛衣，对不对？还没地方放。但是最里面一层的高领打底衫啊，或者是衬衫啊，诶，彩色的其实可以多备几件，而且价格也不贵啊，作为搭配也能够增加不少的乐趣。那么这里我会推荐我自己经常买的 COS 的这件高领的打底衫，100%美利诺羊毛，超细，贴身穿呢也不会觉得扎，而且它整体的版型啊还有领子都做得特别的好。我之前真的跟大家讲过好多次了吧，老观众应该都已经烦了，对不对？那今年他们推出了几个新色，3个彩色呢都蛮吸睛的，可以买来呢来搭配衣服用。以前呢，我们的内搭如果是有领子的衬衫或者是 polo 领的时候呢，这个领子一般都会比较中规中矩的翻好。但是呢，这2年随着 Miu Miu 的迅速窜红啊，他们在秀场上的一切穿搭呢都被大家模仿。其中呢，模特就很喜欢把内搭的领子哦不好好的翻，就故意把这个领子吧一边放在里面，一边呢翻出来，就主打一个漫不经心、很有松弛感的样子。很多明星呢也都开始采用这种穿法，比如说一件灰色有领子的针织衫内搭也是一件有领子的蓝色衬衫的时候呢，也不用把这个蓝色衬衫好好的翻领子的，就是一边藏进去一边翻出来就可以了。Miu Miu 的代言人 Emma Corrin 在他们的广告片里面呢，我也看到也是这种穿法。她在黑色外套里面叠穿了2件有领子的衣服，依然是一边领子都翻出来，一边领子呢全部都藏进去，就主打一个老娘不在乎，随便。衬衫呢穿在大衣里面也是一样的思路，在 Miu Miu 的秀场上呢，会看到他们的领子呢不仅不会公公正正的翻进去或者翻出来，而且呢他们戴了一根珍珠项链，也是一半在里面一半在外面的。搭配圆领毛衣也可以一样是这样穿的，领子呢就这样随随便便，珍珠项链呢也是一半在里面一半在外面，就给人一种 undone 的感觉，这样呢才会带来一种松弛感，故意营造毫不费力的时髦。其实呢说不定人家在家里面调整了好久才出门的。那么这个穿搭方法呢我也已经学会了，比如之前呢我在做 Fabric 开箱影片的时候呢，有一件灰色的羊绒羊毛混纺的针织衫，很多朋友都很喜欢，它是圆领的，而我内搭呢则是一件 COS 的 polo 领的打底衫。你看我的领口啊就是故意这样两边不对称，而且我的珍珠项链呢也是一半在里面一半在外面，哎，是不是立刻呢就让这件灰色针织衫看上去就没有那么的老气和沉闷了呢？大家看我之前穿 COS 的 polo 领毛衣和 polo 领打底衫的时候呢，也采用了这样的穿搭技巧，领口呢没有规规矩矩的放进来或者放出去，就这样不对称，哎，反而呢会有一种很生动有趣的感觉。好啦，一口气分享了4个穿搭技巧，我这里给大家总结一下。
第一呢，就是加一双黑色丝袜，这样呢不会露出白花花的小腿哦。那看上去呢更有整体感，而且很保暖，同时呢不会头重脚轻。第二呢是轻薄的小丝巾，不要急着收起来，依然呢是可以戴在脖子上面呢，跟厚重的外套呢形成有趣的反差，而且呢可以让一些可能看上去比较单调的纯色的穿搭呢看上去更加的有趣。另外脖子这里呢有一些花花的点缀啊，那别人的视线呢就会集中在你的脖子上面，你的重心呢就会无形中提升好几公分啊，看上去呢人就显高了不少。第三个小方法呢，就是把最里面那一层换成彩色的，不要总是穿黑白灰，就这么在脖子这里露出一点点彩色，就可以带来完全不一样、相当生动的造型效果。最后呢，就是如果你内搭是有领子的衣服，无论是衬衫啊还是 polo 领的衣服，都不需要把领子呢中规中矩的翻出来啊，或者是翻进去，就主打一个随心所欲啊，两边不对称啊，反而很有现在的这股时髦感和松弛感。好了，4个小方法，希望大家喜欢。大家最喜欢其中哪一个小方法呢？也欢迎留言分享吧。当然，这支影片只是起到抛砖引玉的作用，因为穿搭也不是做题啊，对不对？没有标准答案的。可能你觉得这个方法好蠢啊，但是别人觉得很有趣，都没有关系嘛，多尝试尝试。毕竟生活中有趣的事情其实也不是很多啦。如果能够在穿搭中呢找到一些还蛮有意思的点，那我相信每天的生活呢也会变得更有意思吧，应该是这样说。好了，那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呢，记得给我点一个赞吧。如果还没有关注小镇解析卡的朋友呢，记得动动手指，打开小铃铛，关注我，就可以看到我随时的更新了。那我也开通了 Facebook 的私密购物群，在里面呢，我会第一时间分享我的同款，大家可以立刻买到，不用等到我发长影片的时候，这样就可以防止断货。同时呢，我还会分享最新最好的折扣，以及一些相关的搭配的小技巧，我也会把链接呢放到 YouTube 的信息栏里面，欢迎你来玩。那我们就下次见了，拜拜。